就是大屏幕的那个数学天才，同学，来，鲁不傻，鉴定，三三。咱们交朋友，来。我不喜欢交朋友。你冷不冷静点儿？哎，你是不是真有病啊你？哎，我之前就发现了，你知道吗？你会突变。你们有没有觉得？ 更有魅力了。哎，其实我觉得你这人挺好的，交个朋友。BIAN，我喜欢你。